前几天深夜，刷到一条朋友圈，朋友只发了一张黑漆漆的图片，配文是：真想按下人生的暂停键，哪怕只有一天。我私聊他怎么了，他回了我一长串语音，声音里满是疲惫。他说：姐，我感觉自己这2年活成了一张便利贴，领导一个指令我得贴上去，父母一个电话我得贴上去，老公今天不高兴了我得贴上去，孩子明天要开家长会我还得贴上去。我像个陀螺一样围着所有人转，满足所有人的期待，可转到最后，我发现自己被撕得稀巴烂，连一块完整的自己都找不到了。听完，我沉默了很久，因为他口中的那种状态，我太熟悉了。那种为了维系各种关系，把自己活活逼成全能战士，最终却陷入深度精神内耗的无力感，几乎是刻在每个成年人骨子里的通病。我们从小被教育要合群，要懂事，要处理好人际关系，于是我们把关系看得比天还大，把别人的情绪置于自己的感受之上。我们小心翼翼地维护着每一段关系，像一个手捧沙子的孩子，攥得越紧，反而流失得越快。直到有一天，你被压得喘不过气来，才恍然大悟，那些让你感觉很累的关系，本质上都是错的。今天，我想和你聊聊成年人社交里那个最重要也最容易被忽视的课题：如何看淡关系。这不是让你变得冷漠无情，恰恰相反，这是一种更高级的智慧，一种能让你从无尽的内耗中解脱出来，活出真正自我的能力。小林的孝顺悲剧，他掏空了自己，却只换来一句白养了。我的前同事小林，是我们圈子里公认的大孝女。她家境普通，但为了让父母过上好日子，她拼了命的工作，工资卡直接上交给母亲，自己每个月只留几百块生活费。父母随口一提想去旅游，她立刻请年假，订机票，全程陪同。为了方便照顾，她甚至放弃了去1线城市发展的机会，守在父母身边。她以为自己的无私奉献能换来父母的体谅和认可，但现实却给了她一记响亮的耳光。父母开始变得理所当然，他们不仅干涉她的工作选择，还催着她嫁给一个他们认为靠谱的本地男人。当小林提出反对时，她的母亲当着所有亲戚的面，指着她的鼻子骂：我真是白养你了，翅膀硬了，连父母的话都不听了。那一刻，小林说，他感觉自己这么多年的付出成了一个笑话。小林的悲剧根源就在于他把亲情看得太重，重到失去了边界。他以为顺从就是孝顺，以为满足就是爱，但他忘了，任何一段失衡的关系最终都会走向互相绑架。你越是无底线的付出，对方就越是无止境的索取。你把对方的感受当成自己人生的 KPI， 最后只会让自己在这段关系里彻底失去话语权。当你试图找回自我时，对方的第一反应不是反思，而是指责你的背叛。老好人张伟的饭局，他维系了所有人的体面，却唯独忘了自己。如果说小林是被亲情绑架，那我的朋友张伟就是被友情和职场关系压垮的典型老好人。张伟的口头禅是都行，没问题，我来吧。同事甩过来的锅，
他默默背下。朋友借钱周转，他二话不说就转账。饭局上气氛尴尬，他永远是那个主动讲段子、活跃气氛的人。他以为自己的有求必应能换来别人的尊重和喜爱，但实际上他在别人眼里只是一个方便的工具人。有一次，公司部门聚餐，领导和几个核心员工相谈甚欢，完全忽略了角落里的几个新人。张伟觉得场面有点冷，又开始了他暖场的常规操作，端茶倒水，敬酒说笑，努力让每个人都感受到被照顾。饭局结束，所有人都尽兴而归，只有他累得连一句话都不想说。他一个人走在回家的路上，突然觉得无比悲哀。他维系了所有人的体面，却发现没有一个人真正关心他是不是开心，是不是也需要被照顾。老好人的悲哀在于，他们试图用讨好去换取关系，却忘了不对等的关系从来都换不来真心。你害怕冲突，害怕被讨厌，所以你放弃了自己的原则，压抑了自己的需求。你以为这是高情商，其实这是低自尊。你越是放低姿态，别人就越是觉得你好欺负。你付出的越多，在别人眼里的价值就越低。因为一个连自己都不尊重的人，又怎么能指望别人来尊重你呢？看到这里，你可能会觉得很丧。难道人与人之间就只剩下算计和博弈吗？当然不是。我想说的是，所有让你感到疲惫、内耗、被绑架的关系，都源于一个错误的认知：我们把关系当成了目的，而不是结果。我们为了维系关系而去做某些事，而不是因为我们享受这段关系本身。当我们把顺序搞反了，一切就都乱了套。真正高级的社交智慧，不是学习多少书，而是建立正确的道。这个道，我称之为关系的极简主义。它不是让你断绝社交，而是让你用一种更清爽、更通透的方式来处理人际关系。核心心法一：从向外求转为向内看。你的世界由你定义。所有关系问题的根源都在于我们把自我价值的评判权交给了别人。我们渴望被认可，害怕被孤立，所以我们活得像个演员，在不同的场景里扮演着不同的人设。而看淡关系的第一步，就是把这个评判权牢牢地收回到自己手里。你要从内心深处相信，你作为独立的个体，本身就很有价值。你不需要通过任何人的认可来证明自己。当你真正建立起这种内在自信时，你会发现很多事情都变了。你敢于说不了，面对不合理的要求，你不再因为害怕得罪人而委曲求全，因为你知道，拒绝一次无理的请求，并不会让你失去真正的朋友。那些因为一次拒绝就离开你的人，本就不值得维系。你不再害怕孤独了，你开始享受独处的时光，把它当成给自己充电和思考的机会。你不再需要用无效的社交来填满自己的时间，因为你明白，高质量的独处远胜于低质量的合群。你拥有了被讨厌的勇气，你不再执着于让所有人都喜欢你，因为你知道，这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你只需要对自己负责，对那些真正爱你、懂你的人负责，就足够了。把你的生活重心从研究别人转移到经营自己上来，
去发展一个让你废寝忘食的爱好，去投入一份让你充满成就感的事业，去构建一个让你安身立命的知识体系。当你自己活成了一束光，自然会吸引到同频的人，那时候的关系才是不费力的、滋养的。核心心法2：建立你的关系账户，从情感透支到精准投资。一个残酷的真相是，成年人的精力是有限的，你不可能对所有人都一样好，试图对所有人都好，最终的结果就是对所有人都不够好。聪明的做法是像管理资产一样，建立你的关系账户，把你的时间、情感和资源优先投资在那些最重要、回报率最高的关系上。这个账户可以分为3层：核心层，战略投资，这是你的人生合伙人，通常不超过5个人，比如你的伴侣、至亲、1-2个能穿一条裤子的死党。对于这个层级的关系，你需要投入最多的时间和情感，进行深度维护。他们是你人生的安全垫，是你无论高低起落都会坚定支持你的人。紧密层，价值投资，这是你的重要盟友，比如职场上的贵人、志同道合的朋友，能给你带来启发和成长的良师。对于这个层级的关系，你需要保持定期的、高质量的互动。你们的交往更多是基于价值交换和互相成就。社交层，机会投资，这是你的泛社交网络，比如普通同事、点头之交，各种社交场合认识的人。对于这个层级的关系，你只需要保持基本的礼貌和体面即可，不必刻意讨好，也不用投入过多情感，随缘即可。有缘则聚，无缘则散。当你有了这个关系地图，你就会变得非常清晰。你知道该把谁请进你的客厅，该把谁留在院子里。你不会再因为一个社交层朋友的无心之言而内耗半天，也不会忽略了对核心层家人的关心和陪伴。看淡关系，不是让你变得冷漠，而是让你变得清醒，让你把有限的好用在最值得的人身上。关系的最高境界，近处不相逼，远处不相忘。聊到最后，我们到底要追求一种什么样的关系状态？我想，最好的答案是那句老话：近处不相逼，远处不相忘。近处不相逼，说的是边界感。再好的关系，也要有距离。像2棵树，各自独立，根在地下相连，枝叶在云端相望。你们可以互相支持，但从不互相捆绑。你们可以彼此关心，但绝不干涉对方的决定。你不会把自己的价值观强加在对方身上，你允许他有你不能理解的爱好，也尊重他有你无法认同的选择。你不会把对方的不回复都当成对你的不在乎。你知道他有自己的工作要忙，有自己的情绪要处理。成年人最好的默契，就是我不问，你不说，但我们都懂。你不会透支对方的善意，你懂得麻烦别人的分寸，也懂得感恩对方的付出。远处不相忘，说的是真情谊。真正的朋友，不是那个天天陪你吃喝玩乐的人，而是那个在你需要的时候能毫不犹豫地拉你一把的人。你们可能很久不联系，但心里永远给对方留着一个位置。平时各自忙碌，互不打扰，但你知道，只要你打个电话过去，他永远都会在那头说喂。你不会在他春风得意时去锦上添花，
但你一定会在他失意落魄时去雪中送炭。你们的交往超越了功利和算计，你们在一起只是因为舒服自在，能做最真实的自己，这才是成年人最值得追求的关系。它不黏腻，不沉重，不内耗，它像一杯温水，看似平淡，却最能解渴，也最能长久。回到开头那个朋友的故事，后来他真的消失了一段时间，他退出了所有不必要的微信群，拒绝了所有无意义的饭局，把更多的时间花在了自己身上。他开始健身，开始重新捡起画笔，开始专注地研究自己的业务。半年后，他再出现时，整个人容光焕发。他说：姐，我终于明白了，当我不再拼命去维系那些关系时，我才真正拥有了自己。而当我活好了自己，那些对的关系反而不请自来了。是啊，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，也没有永远不变的关系。人生本就是一场不断断舍离的旅程。看淡不是放弃，而是一种清醒的选择，是选择把自己的感受放在第一位，是选择把宝贵的精力留给值得的人和事。因为只有看淡了，你才能从感情的内耗中走出来，活出自己的风采。那时候你会发现，整个世界都变得清静、明亮且开阔。